天司机头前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大家准时收看福起来咧。我是钟宇群阿群妹，今日节目当中会同大家来分享乜嘢呢？会同大家来分享嘅青好食嘅咖喱饭。韩国一間咖喱飯咯，因為佢非常有特色嘅裝潢。韓國啊，家嘅後面是韓國用了同色彩古色，當到也就太學生啊都當好來食，尤其係啊中年太學，因為佢嘅味嘅主導中辣也大味嘅。今日有請到嘅萬人老細細格格來分享，今日節目啲都有請到嘅來賓來分享，頭講用愛媛分享。大家好，我係露露，同歡喜老大家見面。哦，露露好當叫什麼？台灣補習，嘿問乜嘢？問誰學的客語？剛剛那一段。問姑姑。問姑姑。對，因為姑姑跟阿公阿嬤都是講客家話。對。阿爺欣賞咩腔用係漢人。對。啊唔過你係講四眼腔。阿爺欣賞不卡講海陸。我係六腔。古時候今日也兩公婆開嘅一間咖喱飯嘅店嚟來同大家來分享。一開始就對家頭嘅店名開始講，聽講人嘅咖喱飯嘅店名字係同人屋卡有叫一個雙胞卵，跟雙胞胎有關係，係嗎？對，因為就是生了雙胞胎，然後那時候想很久都不知道，想說到底要叫什麼名字。好吧，那因為我是我是教中文的，教國語的，教國文，那所以就想說把雙這個字拆開。對，然後就變成了一個特色的店名，這樣子就大家也比較容易記得。我很好奇，會有人看到人嘅店名都唔出來嗎？會念不出來嗎？學生都會念加油家。啊，你看我就知道，我想說應該不是只有我一個人想要念加油家。不是，他們的加油家、住又住都念過了，對，然後就會進來說，不好意思，我想問一下那個字到底念什麼？然後突然間國文老師上身，搞太尬，給張詩耳都追又追。對啊，就可能還是要稍微講一下。好有趣哦！啊，唔過一間店呢，就會同人嘅規屋卡人跟你的全家人都非常的有關係。唔單槍店名聽聽，其實全屋卡嘅人都在這間店來幫忙，對不對？對啊，就是因為就是中年轉職，那所以就是家人還是會覺得說，從老師到做吃的是差別很大的，那所以就是說，大家都會幫忙。那我的小朋友下課也會幫忙。連你小朋友，你要生日你要他吉他耶，現在多大？8歲。8歲。小學2年級。他們現在小學2年級可以做什麼？可以做很多事情。真的嗎？對啊。比如說，回家之後就洗手啊，洗手之後他們會擺盤。哦。對，然後對他們會幫忙拿筷子、湯匙，然後會倒紅茶，會送餐。好厲害哦！對，然後這學期最新的技能是會站櫃檯。會站櫃檯？因為教3位數的加減法。哦。所以學校有教，現在會了。可以算錢了。可以算錢。好強哦！可是還是要，就是客人要很好心說，妹妹，你多找100塊了。哦。對，就還是要教他啦。可是他們是可以做很多事情。不過我很好奇哦，就是一般來講，可能媽媽就會知道，我哋做生意或者做生意，生意呢冇吵就是他們自己去玩自己的，或者是說，可能沒會講生意呢，像這樣子咖喱，其實上菜的時候都熱騰騰的，對，其實不會擔心，就是他們會受傷啊，還是什麼的，還是說你是希望他們在店裡面可以學到什麼？應該這樣講，就是說我們老一輩的父母親會覺得，就是說我們讀書比較重要啊，對，然後所以就讀書，然後其他工作的事情都是爸爸媽媽做嘛。可是教書快20年，你會發現說，其實小孩子要會做事，讀書很重要，可是這是全家人的工作，對，那他回家就是要幫忙，好棒哦，對，他回家就是要幫忙，因為這是大家一起的事情。其實剛剛沒有啲天使蛋糕看到一道家的全家福的照片，有看到家的這裡喺規屋卡人都投注在這一間店裡面，我覺得好可愛哦。而且剛剛沒有講到是補教業老師，而且是你同樣欣賞兩個都會欣賞，兩個都是補教業的老師。對。然後你是剛剛講你喺搞國文呢？對。然後先生喺搞數學。天哪！我數學最爛了，我看到數學老師都覺得害怕。這樣沒關係，我數學也最爛，所以嫁數學老師。對，但是我就也很好奇，從安永
你们就也很年轻，就决定要做这样子的转职，我也蛮好奇为什么的，因为其实当老师大家都会觉得嘿嘞，懂后会填路啊，那为什么当初会有这个动机想要做这样子的改变？其实我非常非常喜欢小孩。那所以就是当老师了这么多年，其实心里是愉快的。可是其实你会觉得随着时代的演变，然后再加上年纪变大，你会发现小孩跟你有一点越来越远。真的吗？真的真的真的，你会觉得现在的孩子跟我们所熟悉的那个模式可能有一点不一样。那再来就是说，因为教书这么久，会有职业倦怠。对，那尤其是你今天教小孩，你是需要你在他的人生当中占了很重要的一块。对，那所以当你没有这么足够热忱的时候，我会觉得就是还是可以放下，然后可以做一些自己其他喜欢的事情，因为人生可以值得有很多更多的尝试。对啊，那我很喜欢煮东西。对，非常喜欢。那先生呢？没同穷庸，就是可能在工作上有一点倦怠的状态，然后他也很喜欢做料理吗？没有，没有。但他愿意放下他原本的工作，然后就一起来。应该是说，我们当初会开这家店有一个很大的原因，也是因为第一个就是我们两个都有一点点职业倦怠。对，那再来就是说，因为他满屋子的收藏。今天也有带来，忍不住有没有一定要跟大家分享？对，因为真的是他昨天晚上就选了很久，一直这个也觉得可以带，这个也觉得可以带，可是没有办法，因为车子会塞不下，而且摄影棚模案胎都在飙，因为他真的放满了，就是公公家也放，我家也放，娘家也放，然后我们自己住的家也放，店里也放。对，那就变成是说，当初是希望说这些收藏是可以让更多的人看到的。对，那再加上我又喜欢做吃的，那我们就觉得说，好吧，那我们自己来开一家小店，这样子。然后店里面就是完全依照自己喜欢的去做布置。哇，就是有点像圆一个新的梦想的感觉。对，就是还是希望说，毕竟已经到中年了嘛，那就还是希望说也可以有一个属于自己的地方。对，大家可能看样旁亚的，我没办法看到暗道。其实黑公你去到点底度，你会吃到我好像进去一个博物馆一样。不敢讲是博物馆，可是里面的好多，对，里面的东西都是我先生花很多时间去收集的。对，他喜欢的东西就是可能他自己他的老师性格比我还重，就是他喜欢什么东西，他是真心会去研究它。对，他会去研究它，所以都收藏得很完整。对，他就是会想尽办法。那我很好奇，像暗涌跟中缝，就是店里面的装潢风格，老七嘎跟嗜好，把自己的兴趣结合在里面，会有同好被吸引来吗？或者是学生就看到觉得很惊讶这样子？会有蛮多同好的啦，就变成是说，大家都是收这些东西的，那他们就会想说要来店里看。然后有时候，因为像我们假日的时候会去参加比较大的市集。市集是去卖，就是玩具。卖玩具不是卖咖喱饭。不是。然后所以就是我们会去就是有很多喜欢的，譬如说摊友也好，对，摊友也好，或者是客人也好，像我们有很多客人是买到变朋友。对，是买到变朋友。那我们这个地方也变成是说一个聚会的地方，很棒哎。对，就有得吃啊，然后又有得讲话，然后又有得看，然后大家就会互相交流这样。我觉得是老七嘎中医的东西全部不用都低度。那我想问一下，安云有很爱吃咖喱饭吗？不要就不能说谎，就是我自己其实没有那么喜欢。那为什么会要开一间咖喱饭的店？因为我自己超爱吃咖喱饭，我就想说，如果我中年转职，我超想要开咖喱饭店的。应该这样讲，就是说，其实我觉得咖喱这种东西很挑人，很挑东西吃，就是因为它的味道真的就是比较重，然后再加上它又是勾勾的、稠稠的，对，然后我没有那么的喜欢这种类型的料理。真的吗？因为那时候他赶紧青蒿老饭饺都咪底度，就是汤饭之类的，或者是空用咪啊，就饺到翻底度。所以我从小到大超爱吃湿湿的饭或脏的饭，就是很多东西，蒸蛋拌饭我也可以，反正就是饭它就是
不能单独，我感觉就是要有味道，然后东西一起放在里面。所以你喜欢客家烙饭就对了。就反正只要饭有东西，什么菜饭什么的有饭，反正东西放在一起我都超喜欢吃的。对，可是我就刚好是那个相反的人。对，我就是要全部分开的人。对，然后所以，可是那时候是因为教书的时候，学生每天在学校吃的就是便当，然后晚上来补习班，他也要吃便当，所以他有时候看一看，他会说：“老师，我可以跟你换吗？我要吃你的。”就我们自己煮，因为我会煮给我的员工吃。然后学生就会说：“那我可不可以跟你换？”那我就会说：“好吧。”可是今天他换了之后，隔天他也要换，后天他也要换，然后所有的老师都变成所有的老师吃便当，然后有学生在吃我们的饭。所以之前考前留班，就是他们段考之前，我们假日会要去上课。对，好吧，那就煮吧，就煮咖喱饭，因为我一次要煮100-200个。100-200，对，因为我们国中的学生很多，对，然后一次你要煮100多份的时候，想来想去到底能煮什么？青椒、大家就味嘅爆，古时候就因为按用嘅伊咧，因为啲中年的来温红也俾时间，就现在来做一间咖喱饭店。上来还有呢條後面系統故事，可以同大家來分享，我先聊一下，等下再來講咯。好，非常大家要陣到復起來咧，我係總員阿權妹。今日節目當中同大家來分享啲桃園中立嘅特別有一間咖喱飯店，開到啲啊中原太和府區呢，古時候有當到學生嘅都懂好生，很喜歡，對不對？尤其是那個補教業老師轉職變做賣咖喱飯，然後會有學生來偷偷給你討教功課嗎？我們會有非常多就是以前教過的學生來吃飯。所以就是變成另外一種再續前緣的感覺。對，因為我不是非常傳統的老師。就是學生對你來講，唔會吃到給欣賞懂念嘅，我脫離了補習班，我就再也不要去找那個老師。你不是那種老師。不是，他們是來的時候就會大吼大叫，老師我來了的那種。所以也會有很多這樣子學生的客人。很多。對啊。哇，鼓手聽說懂本人中意哦，那我們趕快來跟大家分享一下，店內底都有賣哪一道，有賣哪一些品項？其實我們的咖喱就是還蠻品項沒有很多，對，但是每一樣都是我們自己有細心去挑選過的這樣子。那我們就是炸的有3種，那燉的有2種。對，炸的有炸雞、豬排跟海陸，海陸就是炸雞加花枝蝦排。流口水了。對，那燉的部分的話，都是原塊的肉，都是牛肉跟豬肉。對，那都是用腱肉的部分。哇，我同時啲嘅講嘅時間，露露啲嘅講嘅時間，我在吞口水，因為中馬剛剛會按胸在吞口水，係因為剛才佢啲嘅講不一樣的主食的時候，其實我沒有注意到現場有帶來2種主食，一個是炸豬排，一個是燉牛肉。然後我看人家嘅咖喱醬嘅顏色跟狀態其實是不一樣的。是不一樣的。對，你有特別。就是整個量身打造，為了主食量身打造。有，因為炸物自己本身它會有麵衣嘛，那它的麵衣可能就是會有一點鹹度，那所以就它在它的醬的部分的話，我是比較希望說不要太過於口味再更重，然後能夠讓它順口，然後是客人吃得完。所以這是很重要的，因為你常常會看到很多人在吃咖喱飯的時候，他可能東西吃完了，可是他的醬好多。對，那就是醬已經過鹹了，他沒有辦法讓你把這份飯吃完。對，那我覺得這樣其實是很可惜，因為咖喱飯的靈魂就是那個醬啊，跟它的飯要能夠搭配得很好。對啊，那所以就是還是希望說今天客人能夠順口，然後把它吃完，這樣子。哇，我覺得這個搭配得很好哎，因為剛剛有講到說，其實炸的東西它的口感已經很重了，對，所以你不能再搭配很多
懂复差的米西，因为泰嘎的咖喱有分非常非常多种，对啊，各嘎的煮法。配料、香料也全部都不一样，对它的味道就是比较单纯的咖喱，然后就是咸甜味这样子的感觉，落大批，所以这个是搭配猪排口味的咖喱酱料，但是某康亚猪排好像就是看起来好像都一样，就是裹着面衣的炸猪排。你看它一吃，这其实已经是冷掉的猪排，但是我刚刚说，我还会这种给用来米西。韩国里面不是干柴的，它还是很多汁的。这个猪肉应该有特别挑过，有特别挑选过。我们为了这块炸猪排，其实花了非常多的时间。那还为了它，中间大概休息了1个月。为什么要为了炸猪排休息1个月？因为其实我很挑猪肉吃，因为我奶奶是卖猪肉。哦。我也是，我爸爸卖猪肉所以我们吃猪肉就是好的猪肉，我们吃得出来。对，你会很在意那个味道跟那个口感。然后所以那时候在挑那个炸猪排的时候，其实挑了很久。那我们很坚持，就是我要台湾猪。对，并不是说进口的猪肉不好，而是因为它毕竟远渡重洋，然后冰了那么久，它一定在口感上面跟味道上面会有差别。冷冻又在个解冻之后，那个肉质上面。对，然后因为我没有办法去控制它的那个品质嘛，那所以到后来我们就是找到一间厂商，它的猪肉的品质是非常好，而且就是坚持是用台湾猪。哇，对，然后所以。而且这个厂商它是可以沟通，譬如说我炸的温度啊，或是说什么样的状况跟他说，他都是可以获得改善。哇，很棒我觉得就是露露研究的很仔细，就是要连那个时间啊、油温都要重复、反复测很多次。全部都懂讲究，古时候张飞有连按用给，就是连酱跟主食的搭配，全部就会重新修勾。那炖牛肉的部分呢？炖牛肉的酱汁看起来它是比较浓稠一点的。对。我们的牛肉跟猪肉呢，就是从在挑部位开始，然后到腌，然后到修剪，都是我跟我先生自己亲手做这样子。对，那牛肉的部分的话是牛腱心，那这个牛肉很少见咖喱里面放牛腱心，大部分都是放牛肋条啦。对，只是说因为牛肋条比较油，那我在试了好几次之后，我觉得因为我们的店比较小，所以我没有办法做到像人家说的，譬如说我要先烤啦，或是说先油封啦。可是因为我的店比较小，我没有办法做到。那时候我就在想，那我是不是可以用别的部位来去取代？那这个也是，就是有一天我们要煮牛肉面的时候，我要煮红烧牛肉面，手艺很好还要煮红烧牛肉面。对，然后就想说，好吧，那不然我们用这个来试试看。没想到试了之后觉得，哇，好不错哦。所以我们后来就决定说，好，我们用这个部位来去试试看。那因为它可以煮的就是软嫩，但是又不会没有口感。对，所以就觉得它还蛮适合我们的这一道炖牛肉，所以后来才会采用这个部位。那我们也都是买美国牛。对，就是在肉的选择上面，我们还是都会挑选的。对，就是我们还是以好吃然后安全为主。以明来刚刚说给这个牛腱心的肉，我吃到它不但像它软肉以外，加给米稀，就是你吃得到肉原本的味道，但是你也吃得到它姜跟米稀，就它还是有一点酱的味道在里面。就很多人会担心用太的，然后就不入味，但它不会，还是很好吃就是这一款的话，就是我们当初在炖煮的时间上面也有去做很久的研究啦，然后包含就是炖它的那个器具。对，连器具都有讲究。因为你要用电锅式啊，你可能用陶锅式啊，那你可能再用压力锅试试看。因为不然以营业用来讲的话，你要煮太久会来不及卖。对，所以我们那时候真的试了非常的久。难怪。对，然后它的香料也跟猪排他们的原酱的香料是都不一样。它感觉比较甜一点。比较甜一点应该是加的那一颗苹果比较甜。有加苹果，有加苹果。对，就是
我会看季节不一样。然后像现在的话，已经是美国苹果的尾巴了，对，但是还是蛮甜的。就是我会看每一季是什么不同的苹果。所以其实咖喱里面放苹果是成立的，因为是好吃。我们真的是就是有糖糕那个，不是我们在超级市场底路会买个咖喱块嘛，阿给蛋糕就会标一个令狗的图案。然后我有时候想说，是真的假的？有放苹果在里面吗？是真的，是其实是可以的，是真的哦。而且其实不只是苹果，有很多东西其实都很搭。今天我们的富希偏离点就会请露露来跟大家来分享一下。其实我们刚刚讲到那个炖牛肉的口味里面是有放苹果在里面的，对。但其实咖喱为了要增添它的风味，其实很多的不用懂的东西，对不对？还可以放哪一些？比如说。它可以放很多季节水果，哦，对，那譬如说你喜欢比较甜腻的口感，想一下，现在季节水果以现在来讲好了，可能桃子快要出来了，我没有放过桃子，我随便讲，因为桃子有毛啦，我怕会过敏，过敏，对对。那如果葡萄好了，讲我家现在冰箱有了葡萄，可以放绿葡萄。绿葡萄，刚这种切切，可能有一些没有籽的那一种，绿葡萄可以放，可以放绿葡萄，你把它磨成泥。然后就是皮的部分你要放也可以啦，只是说吃的时候会吃到。然后可是你会发现，那个酱的味道就会比较清爽哦。然后或是水梨，水梨也可以。你如果想要走比较清爽路线的话，就可以放一些比较你吃起来比较清爽的水果。哦。那像印度他们会放芒果，我不知道，会放椰子肉。哦，对，然后或是放香蕉，然后就是它的整个口感会变得比较甜腻一点，对，它就是很不一样的口感。那也会有很多人会喜欢放坚果类。哦，坚果这个有听过，对，它就是比较大人的口味。你可以放无糖的花生酱，或者是放那个磨碎的坚果。哦，对，就是家里的坚果没有吃完，你就把它压碎碎放。咖喱真的是一个很百变的东西耶。对，它而且你放眼望去，各个文化底度一chung都有咖喱这样子的一个类似的食物。对，它就是会放不一样的东西。对，但是第一次咖喱的时节，大概就会读到一天青头拿通的时节。事情就是吃咖喱，然后如果你穿白色的衫褲的時節，10擺有9擺都會跌到衫褲，然後我根本就當緊張，因為我褲會白色的，我超害怕，我剛吃到這樣子很遙遠，這樣跟我的褲子錯開這樣子，因為滴到真的會洗不起來，是真的洗不掉嗎？是真的洗不太起來，哇，甚至是你穿黑色的衣服，你回家洗完之後，它都還是會有油印。你下次就會發現它有一點在那裡，好像是哎，對，那是因為咖喱裡面有薑黃，薑黃，對，然後它還有一些其他的辛香料，那個顏色真的很難洗掉，然後它又很油，它又非常的油，所以其實你滴到的當下，萬一你真心想要救它，就那件衣服好貴哦，怎麼辦？趕快去廁所，或是家裡有那個洗碗巾。對，洗碗巾是最有用的。先塗上去。對，或者是那個，如果你在外面餐廳吃飯有肥皂，趕快先洗它，不然回家基本上就毀了。好啦，提倡大家是咖喱的時節，還可以摸做白色的衫褲。對，就是盡量不要穿白色的衣服去。對，好啦，當前期還有很多故事同大家來分享，先休息一下，等下再個轉來。好，歡迎大家又轉到福喜來咧，我係總員阿權妹。今日嘅節目當中同大家來分享咖喱飯。摩克亞咖喱飯好像是一個很日常的食物，其實歐洲都很仔細也是可以的，可以做得這麼精準，然後馬該 Q 米搭配用那個主食，這些都是可以經過設計，然後就在露露的手裡被設計出來。就還是希望說今天做簡單的料理，還是要用心啊。對，我覺得用心真的很重要，因為其實我睇嘢過後，上班過後，我就食了一點傳湯，但是有一些連鎖餐廳，不是不好吃，但是有常時你會覺得它好像少了一點靈魂在裡面。過種哈後就變到我覺得我好像有點挑嘴，是因為我喜歡找有靈魂的食物，就是你從
小东西、小小品相，甚至连可能是一个小菜，可能是一杯饮料，你都有可能可以感受到以用心的手材。对啊，那你就会觉得哇，这间店好贴心哦的感觉。还是希望说，今天虽然说品相已经很少了，然后所以还是希望说能够把每个东西呈现给客人的是我们自己也喜欢。对，比如说笋空亚比红茶很大一杯，但这也是露露安云很用心准备的，跟大家来分享一下。这个是从杯子我们就很认真找，这个是木瓜牛奶杯。哦，这个杯子是你们特别带来的。对，哦，这个杯子就是我们店里就是用这个杯子，它是木瓜牛奶杯，就是我们中南，尤其是中南部的木瓜牛奶店都是用这个杯子。那这个红茶也是我们找了很久，然后到最后找到这家，它是南投的茶厂，它是真的茶叶哦，不是喷香精的。哦，对，那因为红茶是很便宜的茶，可是如果你今天喝到不好的，其实你会整个晚上对，然后你会整个晚上翻来覆去没办法睡，对，会不舒服。对，可是我们的这个茶是我愿意给我女儿喝的。哦，对，就是我女儿下午回来，她跟我说：“妈妈，我想要喝鲜奶茶。”我可以的，对。然后所以这个茶叶它是真的茶叶，是好喝的。尾韵的味道，麦味吗？对，因为它是古早味红茶，会有决明子跟大麦。对，哎呦 ，say here 就觉得很香，而且它不需要很甜，但是因为它有这个麦香，就是决明子的，我觉得安永 Hellboy 有一点这个味道，所以你就会觉得它不用很甜，但是它却是很有味道的，很有层次的红茶。就是它虽然是一个配角啦，对，因为我们店里面的红茶是附的。是附送的哇，对，那我虽然说它是附送的，但是我还是希望说今天客人可以把它喝完，不要喝一口就觉得天哪，这也太难喝了啊，好用心。对，我还是希望说今天他们喝了这个，然后是可以解腻，因为毕竟咖喱还是属于比较重口味的食物。你最近还有这种补习班老师的这种。怎么讲？我印象当中，我的人生里面好像也有像这样子的一个老师，就是懂照顾胎嘎，然后很想要把自己的东西跟大家分享。就是当老师20年，会有一些就是固定的老师性格这样子，对，就是对某些事情是坚持的，对，就是没有可以随便，对。所以真的是我觉得懂 TPN。那我很想问哦，我们刚刚其实没有共咖喱有在很多种不同菜系的料理都有类似的东西。那你七嘎有定位你的咖喱是哪一个式吗？我们比较偏日式啊，日式。那日式大概是什么样的口味？日式你就这样想，就是你在超市里面会买到很多的佛蒙特咖喱啊，买到 SMB 啊，对，它就是顺口，它就是顺口。也是应该是我们台湾是不是比较大众吃的一种？对，它是比较大众口味。那像我的猪排咖喱，就是它的酱就是比较属于日式口味，它的辛香料额外没有添加这么多。可能小朋友就会比较喜欢吃这一种口味的。对，因为我那时候的想法就是，我希望客人能够把它吃完。对，那可是像我们的炖的，它就有额外加不同的料酒，然后加不同的辛香料，所以它们的味道也会比较特别，比较突出一点，这样子。对，那如果其他的其他样式的咖喱的口味，我们是不是每周得同观众朋友来分享一下？比如说像我自己去泰国，但是其实泰国的咖喱跟这样子的日式咖喱，已经看起来没同样哎，对，已经完全不一样。什么黄色的咖喱，强色的粉色的，对不对？它好像更稀一点点。对，他们比较水一点，像汤咖喱汤的感觉。对，可是像很多不同的，像印度，它可能就是香料真的会比较重，然后而且人家常常会讲说，印度人的家里就是有非常多种不同的香料，然后他们端出来的咖喱每一家都不一样，那就是用的些香料不一样。玛莎拉。对。然后可是像泰式咖喱，他们就是比较偏辣。就是用红辣椒、青辣椒，对，然后他们会有香茅叶，然后会有柠檬叶，就是这些去做搭配，对，这样子，对，然后所以其实包括马来西亚或是南洋，他们会加很多的椰奶，对，所以味道都会差很多。我有汤人家妈妈是印尼人，他就讲家妈妈跟咖喱没人做得比，就是他没有办法找到跟他妈妈共用米西的咖喱，因为那就是他妈妈的独门配料。对啊，所以是每一家其实咖喱它是一个变化性非常
大的东西，就是你吃了我的咖喱，你会觉得好像我又煮得出来，可是回家试的时候好像又少那一点点。对，所以像我们自己也会常常去试别人的对，然后可是有时候回来真的是煮不出来，因为辛香料太多。那有配你那咖喱，你还没吃到后生嘞？有，也是有。你即便自己已经这么就是非常就是调配了非常多口味了，还是有你觉得觉得非常好吃的口味。哇，也是原本在我们那附近，然后他是一个泰国人开的。那是泰式咖喱吗？它是日式咖喱加泰式，就是你不知道他讲不出来，他到底是偏哪一种。给有还给当个一种重奏了。它很好吃，哇！因为它加了那个泰国的辣鸡酱，辣鸡酱就是我们吃月亮虾饼会沾的那个红红的酱，对，然后。他加了那个，他真的是淋一大圈哦。可是他的咖喱好好吃。你好像来偷偷宣传隔壁邻居的咖喱饭。他没有开了，没开了，他已经没有做了。后来我们去疫情过后他就不见了。对啊，所以那个是我吃过，真的就是比较印象难忘，就是很难忘的，我觉得很好吃。对，但是我家人觉得天哪，这是什么东西？就是每个人口味差太多，但是就表示它有很多的变化性。有可能你它可能会这个季节，过一阵子可能露露又开发新的不一样的。对，有可能，对不对？对，就是还是会想要有别的品相这样。对，而且我觉得像咖喱就是一个，像我家好了，以前啊滴滴阿布卡斯的咖喱，我记得它还有一点点荧光色。对，就是我们大家都会小时候都吃营养午餐嘛，营养午餐的咖喱就是荧光，尤其是染在那个马铃薯上面，对，非常非常明显。但是比较偏台式的咖喱，台式咖喱为什么讲说它是荧光咖喱？其实有很大的一个部分是，其实台式咖喱我们的辛香料用的比较少，但是我们姜黄的成分很高所以就是天然的色素，对，所以你会发现就是它的颜色很亮，可是问题是吃起来是不是没什么味道？对，也没那么浓稠的感觉。对，所以那是因为营养午餐嘛，要大量煮。也不一定，说不定真的有你好吃的台式咖喱也是有可能的。对，可是如果是我去买便当的时候，我都会跟老板说，我不要那个。对，因为它其实就是姜黄的成分很高，所以才会呈现那个颜色。可是因为台式咖喱的咖喱味没有那么浓啦，对啊，所以就是咖喱的真的是一个很百变的一个食物。对，我觉得就跟露露空用很百变的一个人，因为他有白州补教业老师啊，他还有来，就是换了一个领域，因为宋宝润生了小孩之后，开了一间非常有风格的咖喱饭店。你有吃到这样子冲呀，给高场底度，有什么让你觉得很辛苦，或者是觉得有想放弃的时候，有吗？放弃是不会，因为就是客家人的昂讲，对，真的很昂讲，就是不行，我今天做这件事情，我就是要做好。对，那我们先不要讲有没有赚钱，可是我今天给人家呈现出来的这个东西要是好的，就像我教书教这么多年，对我希望学生对我的评价是好的，对，然后所以。创业当然很辛苦啊，超级辛苦。那站在厨房这么久，然后我先生也很辛苦。都你顾那一场嘛，对不对？对啊，我先生也很辛苦。我先生从端泡面他都怕烫，真的他不敢端。猫手嘛。对，猫手。对，然后到现在他他会切牛肉，会切洋葱，所以这都是我们两个都做了很大转变的。这个部分，那所以你说辛不辛苦？当然很辛苦。我觉得对我的小孩来说也很辛苦，因为以前妈妈4点半放学就可以带他们去公园玩，可是现在他们回到家之后，可能他们就赶快写完功课，要赶快帮忙，对，所以我觉得对全家人来说都是很大的改变，但是我觉得没有不好，对，所以不会有放弃这个念头，可是会不会有下一次改变？可能会有对，所以即便就是在做这个创业的历程来讲，你还是会有满满的动力在面对下一次的挑战，没有却步的感觉，因为没有办法，你回头不见得比较好。哇，对啊。那有没有哪一些客人有给你一些比较暖心的一些回馈啊？也还跟我们吃到很感动的。那时候疫情的时候不是有一阵子禁内用，对，然后可是后来开放内用了，可是还是没有人啊，因为太可怕了。然后可是我们那边有一个大哥，他都会来吃饭，
然后后来我就很好奇，因为店里都没有人，只有他一个。后来我就很好奇，我就问他，我说：“大哥，你很喜欢吃咖喱饭哦？”没有啊，我不喜欢吃咖喱饭。然后他就说，可是他每次来他都点炖猪肉，都是一模一样的东西，他都吃光。然后他就跟我讲说，可是你的饭跟你的肉，我可以吃得完。然后他是客家人，对，他是一个很有钱的客家房东，很有钱的客家房东。但是我觉得这应该就是一种你的用心，你有被人家看见，连他不喜欢吃咖喱饭，他都愿意一直来捧场。他真的每个礼拜来一次，一直到现在，外面很多学生，然后他还是会愿意。然后我就问他说：“大哥，你要一样吗？”对，他就是每次都吃一样，然后他还会告诉我说：“我觉得你的肉跟你的酱很好，你的饭也很好，所以我可以吃完。”其实这就是最大的动力，对不对？因为那时候真的整间没人啊。对对，然后你会觉得就是说，哦，还好。今天不是我的东西有问题，然后客人不来，对，然后所以在那个时候真的很感谢他，真的愿意每个礼拜来一次，然后把东西吃光光，对，然后很开心他吃饱回家了，然后下一次他再来，对，会觉得就是说还好，就是我的东西有用心，有被人家看见，对，这样。故說大家真見做得來關心，來看一下像安陽嘅一間店嘅，店嘅地度非常有特色，韓國有一類像老師一樣的老闆娘，跟大家分享佢自家做嘅東西。故說大家有閒時就再去行行聊聊哦。今日先謝露露來到節目當中，謝謝。謝謝。為什麼電視機頭前觀眾朋友嘅舒康休息一下來做運動哦？節目好看冇啊？好看福氣來嚟嘅電視機頭前嘅觀眾朋友，記得留影片分享出去，還有到福氣來嘅面書傾讚，還有訂閱客家電視台嘅 YouTube 頻道，還有影片啊，記得分享出去哦。